Hello， 大家好，我是大猛子，不会跑路的大猛子。兄弟，大家好，我是大猛子，不会跑路大猛子。兄弟们，前两天猛子拍过一期视频，大家都知道说猛子所在这个基层项目部就工地上就已经穷到啥地步了呢？已经说雇不起大厨做饭了，项目部的所有人员开始轮番当大厨做饭，你什么副经理、总工你都跑不掉，你都得给我做。时至今日，项目这个贫穷情况越发惨烈。原来呢，周一到周五晚饭还有呢，现在全部取消了，不供应了。然后周六周日一日三餐全部停止供应，这是更狠的。员工们都开始自己花钱买饭或者点外卖了。企业正常给予员工们的伙食补贴是1天30，这就意味着说周末那2天吃饭每天不能超过30块钱，超过了就得花自己小金库里的钱了，那就相当亏得很了。现在呢，每个月的工资非常低，已经说不到3000块钱了。这也是我为什么不在外面租房子，回到项目板房住的其中一个原因，省钱呢，节省开支，对吧？当然了，总院楼下是占据主要经济层，确实是赔不起了，1年烟一回，我的妈呀！然后猛子呢所在城市东北的一个5线城市，今天猛子带大家体验一下，用企业给予员工的30块钱补助，能否在这个小城市一天吃上3顿饭？兄弟们，先干一顿早饭吧 ，OK 不 OK？ 而且猛子这种体格呢，是代表了大多数工艺的男人的，非常能吃能造，真的。走，来馄饨哥，馄饨多少钱呢？馄饨大碗10块钱，来大碗的。大爷是吧？给你拼个桌啊！没事没事。1日3餐，顿顿不能少啊！更何况猛子是干工地的，就基本上都是大体格子，吃的那个饭量肯定也大啊！今日早餐1份，你看小馄饨，然后配一个茶叶蛋，鸡蛋呢是高蛋白食物，吃一个一点毛病都不犯。茶叶呢非常促进消化啊，直接来一个茶叶蛋。哎呦，给大家看看，你以为这就完了？还有2个包子，2个包子啊，4块肉包，这包子你就吃吧。不烫的。来一个茶叶蛋，全部干没啊！早餐呢，馄饨花了10块，茶叶蛋花了4块，宽水花了1块，就是15。我又来俩包子，那俩包子是3块5，那就是一共是18块5。一共30元，减去18块5，剩下11块5。那中午晚上单顿额度指标只有不到6块钱，我操，那肯定不够啊，肚子都填不饱啊，兄弟们，这个肯定是挑战失败了。因为我能代表工地这帮普遍男性，体格真大，真能吃。我要再猛吃，我还能干俩肉包子，我不骗你们兄弟们，知道吧？所以说这挑战肯定失败了，只能换个策略了，就是1日3餐，只干午餐，就保证1顿是饱的，也能活。改变策略啊，挑战重新开始，看30块钱挑战1顿午饭能不能行，兄弟们？咱们直接啊猛攻中午这顿饭，就这么决定了啊！等中午来。对，护理去送餐了啊！谢谢啊，兄弟们啊，看我中午这顿饭伙食狠不狠啊？华莱士、塔斯汀中国汉堡、库迪、小蜜子，汉堡呢都是1个汉堡加个小吃啊，2个汉堡2个小吃，全是大牌啊，兄弟们，你们都猜不到，说猛子买这些一共花了多少钱？一共花了14块9啊！你没听错，是一共，不是说一个单样啊，兄弟们。你华莱士、塔斯汀、库迪、蜜雪一共加起来14块9，哎呀，就是这么便宜。如果要是真的单纯靠企业给那点伙食补助30块钱，哪够吃饭呢，兄弟们？这些都是因为猛子在美团拼好饭上买的，所以才便宜。因为现在啊，拼好饭上线了爆品1口价专区，有好多超低价外卖。你瞅瞅我点这些，全是大牌，哪有一个说是小牌的，是吧？一份才几块钱呢？虽然价格低，但是味道一点都不含糊。如果要是正常点，你30哪里够点这么多的？也就一半吧。你们很多人可能都嘲笑猛子，你还搁那吃拼好饭呢？我说兄弟，我不吃拼好饭咋整啊？现在呀，我不就真想靠企业给那点补助30块钱，我只能天天吃自助盒饭，15一位的自助盒饭了，真吃不上饭。你现在我14块9吃这么多啊，中午1顿，晚上我再来1顿，完事吃饱饱的。现就得亏了，兄弟们，得亏拼好饭上线了爆品1口价专区啊，用超低的价格还能吃到大牌，很多低价大牌低至1.9元啊！你们要是想省钱，还想吃的嘎嘎好，真得去看看啊！不想吃那盒饭的，不想天天吃盒饭，就赶紧去看看啊！美团的拼好饭啊，真好，开吃兄弟们，开吃啊！
先干这个塔斯汀这个汉堡。哇，这不比那自助盒饭好吃多了。再来一口库迪的咖啡，再来滑稽的小鸡块，好的，啊，太爽了，兄弟们！你们看到了吧，兄弟们？就是猛子说这些事儿呢，想说一个意思，就是这个土木下行的有多么的严重。这个行业，人家正常行业都是慢慢往下降哈，这行业不好。你土木，出事干掉，说真的，下行的太严重了，就是你企业呢还总打着说降本增效的口号进行一系列的改革，你改革到最后嘛，兄弟们，那就是降低员工福利了，甚至还想掏员工的兜，让员工自己奉献自己兜里的钱。土木好的时候，天天哪一顿不是说4个菜1汤啊，对吧？现在1天30补助点外卖，30哪里够啊？你要不是说有美团拼好饭就推出这样的活动，你但是这伙食补助只有美团拼好饭能让我吃饱了，兄弟们，晚上接着这顿套餐14块9。Hello， 大家好，我是大猛子，必须不会跑路的大猛子，兄弟们，得奖了，又得奖了，最佳网络评论员，兄弟们，这奖听着我真的，我的心里我都惭愧。该说不说呀，就是猛子的所在的是吧？公司集团格局非常之大，太大了，兄弟们。你看兄弟们，你看别的公司那家伙都上报什么是吧？自媒体账号那个排查，你看我这个兄弟，你说我前脚我刚骂土木工程，后一脚哎呀网络评论员，你说你之后兄弟们咋骂说土木工程，我爱你，那兄弟们，哎呦这格局太大了都，哎呀这阳谋啊兄弟们，你换别的公司啊，你这开除咋这那的是吧？你看我兄弟们得鼓励我，哎呀咋整啊兄弟们呐，这家伙哎呀这还咋跑路了？大家好，我是不会跑路大猛子。哎呀妈，呀，哎呦我的妈，这奖得。Hello， 大家好，我是大猛子，不会跑路的大猛子。今天出发哈尔滨，去参加复苏运动的富贵的婚礼，兄弟们啊，依然没跑路，依然是勇者。这他妈伴娘能不能上我车？伴娘呢？你上吧。为啥呢？我怎么一来就做中间呢？完了这嘎达你这凉快。哎呀，这块凉。参加富贵婚礼了，兄弟们。大干100遍。我操，这啥他妈词儿啊！我操，太鸡巴猛了都。今日新娘孝顺太娘，明年伴娘当新娘。走，干了，兄弟们！干谁呀？是这屋啊！算谁红包去？塞一半看有没有人。没人，走错屋了。我媳妇在里头吗？没在里头，换屋了。让我媳妇跟我对话。太傻了。不是你俩留着干啥呀？你要拿回家去？小伴娘。如果想顺利接到新娘咱们新郎和伴郎还需要一些挑战。好，首先第一个挑战，这可有难度。看个问题，哎呦我的妈呀！不是我离近点呢。我离近点呢。翻过来了。往哪看呢？这没看过这个。上前吧，你看你往后边走。拿钱。过。对，过。接着奏乐，接着舞，接着奏乐，接着舞。他这个让他看着了。
燕子，怎么活？没结婚怎么活？人家们富贵结婚，你过了，又来红包了，啊，新郎亲戚的一个，哎呀，没看着，没录着，再来一个，亲口，他说亲一口。来了，先来。哎呀，再奖励一把自己，这不算。海涛啊，他都害怕了，等会儿啥时候打你啊？马上了，你给停会儿，你给停。等一会儿。来，用你削。走吧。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哎呦我操！哎呦我的妈！我他妈追不上啊！我这给呀！哎呦我的妈！哎呦我操！哎呦我的妈！我操！打太快了！打的不疼啊？这还不疼呢，叫几个样啊！哭了，哭着有笑了是吧？再一次整吧呀！来吧，咱俩代表工地代表队，富贵新婚快乐！好，兄弟们，婚礼参加完了啊！富贵的婚礼非常精彩，他是我人生中参加朋友的第2次婚礼。然后呢，我跟富贵啊，还有苏工的感情都很多年之前了，因为当年他们是复苏运动嘛。紧接着之后就是我猛的劝学，然后当时建立了很深的友谊，至今也没见过几面，感情也就那么玩意儿，那回事，哎，那回事儿吧。然后呢，其实呢，这次我也能当伴郎了，兄弟们。然后呢，那衣服我一穿，我操，好像紧身衣，压根穿不上去，啊，要不再一穿，整个那个肥了大了，一整的好像那个洗浴服似的，这样就把我 pass 掉。要不然我也是伴郎，兄弟们。知道兄弟们，咱就是怎么说？为啥吃顿饺子？不就是为了这口醋吗？为啥来这顿婚礼？不就为了那个拌凉菜吗？对不对，兄弟们？然后呢，婚礼参加完了，兄弟们，这次也见着了苏哥。然后，对，一说到苏哥，兄弟们，你们看这张照片啊，一看他比我大，我是99年的，兄弟们，他90几的我也不说了啊，男人年龄不能暴露。一看他，兄弟们，我的妈呀，像个刚出校园的学生，眼睛滴溜转。你看我兄弟们，好像满脸苦大仇深，好像这仇视这么多呢。给我乐，是吧，兄弟们？这差距这么大呢，这是真是啊！上班跟不上班人真是不一样啊，兄弟们。哎，我太羡慕了。然后呢，这次也见着富工，也见着了富工媳妇儿啊，见他媳妇儿，哎，见面都行。想跟你们说，其实啊，很多土木人抑郁是吧，苦难都不敢跑出自己现有的状况。其实我这次我一感觉他们啊，可能他们是玩网络的也好，我也接触了很多不是玩网络的土木博主，走了之后其实也都挺好，过得都挺潇洒。其实兄弟们，就是脸上的笑容多了。你看咱们干土木的有几个脸上有笑容的兄弟，不都是这样吗？眉头紧锁，是不是？没有笑容，笑容是假笑，假笑，就是都这玩意儿，对不，兄弟们？我想给大家是提供充分的信息，兄弟们。就算如果说土木有一天干不下去就跑出去了，绝对没有问题，兄弟们，绝对没有问题啊！那你们说，你们会问说，猛子你为啥不跑啊？兄弟们，会的。哎呀，土木人应该出来走走，心情特别好。你看我现在状态，哎呀，我这虽然坐的是高铁，我感觉坐公务舱的感觉一样，潇洒。服务员啊，没有。行，兄弟们，就这帮不跑路的土木牛马们，你说他们为啥不跑啊？是因为喜欢这种土木变态的职业吗？还是说觉得土木很挣钱呢？我告诉你们，都不是，因为他们没有招，没有办法跑，知道吧？为啥？我给你举个例子，比如说土木这么变态啊，晚上加班 ，OK， 那加吧，加，没招。再比如说土木降薪 ，OK， 降吧，那少花点，没招，那有啥招啊？再比如说土木加急少，对吧？离家远，媳妇跑 ，OK， 跑媳妇跑，他没招。但凡有招早跑了，兄弟。你也视频前的你也是，你也没招。我告诉你，但凡有好去处，
项目经理第一个带头都得跑。那我现在就问你，给你个公务员，你跑不跑？回答我。Hello， 大家好，我是大猛子，必须不会跑路的大猛子。兄弟们，得奖了，又得奖了。最佳网络评论员，兄弟们，这奖听着我真的，我的心里我都惭愧。该说不说呀，就是猛子的所在的是吧？公司集团格局非常之大，太大了，兄弟们。你看兄弟们，你看别的公司那家伙都上报什么是吧？自媒体账号那个排查，你看我这个兄弟，你说我前脚我刚骂土木工程，后一脚哎呀网络评论员，你说你之后兄弟们咋骂说土木工程，我爱你，那兄弟们，哎呦这格局太大了都，哎呀这阳谋啊兄弟们，你换别的公司啊，你这开除咋这那的是吧？你看我兄弟们得鼓励我，哎呀咋整啊兄弟们呐，这家伙哎呀这还咋跑路了？大家好，我是不会跑路大猛子。哎呀妈，呀，哎呦我的妈，这奖得。